是我们讲台湾的第二讲啊，我讲到国姓沿河站啊，为什么会用这个奇怪的标题啊？我想待会会跟大家讲，这是日本的净琉璃的一个戏剧的名称啊，那是日本最卖座的一个戏啊。那国姓沿我们大家都知道是指的是郑成功啊，那他被赐姓朱啊，所以西方人称他为国姓沿。那我们所看到的这张图片呢，是郑成功在1662年啊取下热兰遮城以后跟荷兰人议和啊，那也可以说是荷兰人不承认是投降啊，他们只承认是撤走，但是确实他们是战败啊，议和离开。那这个是我们的第二讲啊，在整个台湾的发展史上，我觉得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啊。我们假设如果郑成功没有拿下这个台湾啊，那台湾会什么样的命运呢？会不会像印尼啊，像澳门啊，像菲律宾啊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的汉人的势力到底能在这里啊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啊，是值得我们现在来想一想的啊。那在郑成功到底长得什么样啊，在过去大家都莫衷一是啊，因为开始我们把他当民族英雄啊，当然他要非常的气魄万千啊，所以在选来选去的时候，最后啊就在这个台南的延平郡王祠里面就决定了用这一张图像啊作为郑成功的代表。其实郑成功应该不是长得这个样啊，我们待会可以看到一些西方人的画作里头的他啊。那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对联啊，那这个对联是沈葆桢写的啊，就挂在延平郡王祠。那他说：“开万古德，未曾有之奇，洪荒流尺山川，作移民世界。”啊，那就是我刚刚所讲的啊，台湾如果郑成功没有过来啊，会是怎么样一个状况啊？那他说移民世界，就是当时这里有蛮多的明朝的移民，在明朝亡了以后或者明朝亡之前啊，都已经在台湾，汉人有10万左右的数目啊。然后我觉得沈葆桢后面写得非常好啊，他集一生无可如何之欲，缺憾还诸天地，是创格完人啊。也就是说郑成功其实他在台湾一共多久？郑成功不到一年，他3月来，第二年2月就死了，所以呢，他只是把这个地方啊，缺憾还诸天地。我想这是沈葆桢讲。那我们从这张图取得以后呢，大家觉得那张图太破烂了，就做了一点修复啊。那最后修复以后啊，这张图是这个样子啊，是非常好像是帝王一般的一张画像啊。那说到郑芝龙呢，一定要说到郑成功，一定要从他的父亲啊郑芝龙说起啊。那郑芝龙是泉州南安石井乡的人啊，他的小名叫一官。那他在澳门受洗做天主教徒，有一个圣名叫 Nicholas 啊。那欧洲文献中呢，把它做一官一官一官，就是这些拼音的发音啊，都是指郑芝龙。那我们看他1604年出生啊，1661年，也就是郑成功取下台湾的时候，他就被满清啊这个处死了啊。那郑成功他的父亲投靠这个李旦啊，那李旦也就是在明末的时候啊，在菲律宾沿海混的一个，可能是商人，也可能是海盗啊。那郑芝龙也一样，也可能是海盗啊。那他们在这边呢，他们有非常多的船队啊，也经商啊，也打劫啊。但是后来他们跟在菲律宾的西班牙人不和啊，他就移民到了日本的平户啊。那后面呢，大家都非常熟悉的故事，就是他娶了一个叫田川氏的贫户女子为妻，就
生了两个儿子啊，一个叫郑福松，另外一个后来从母姓啊，叫田川七左卫门啊。那这个人是有名有姓有记载的，他1626年出生，1696年才过世啊。那是也在日本的幕府里头啊，做一点小官啊。那郑芝龙在李旦死后呢，就接下了他庞大的船队跟事业，啊，那他就把基地移到台湾啊。据称，他跟另外一个大海盗严思齐呢，是从嘉义一带登陆上来的啊。没有多久，两个人就被东印度公司。我们知道，从1624年开始，东印度公司就已经在安平这里创立事业啊，那就被东印度公司驱逐。那严思齐后来就过世了，那郑芝龙就转移到福建，因为他本来就是泉州南安人嘛，啊，然后身世就非常非常的这个壮大啊。到1633年的时候呢，他在金门附近的海域，就把东印度公司的舰队击溃啊，然后台湾海峡的过路费就归他来收，啊，所以郑家军的发展是非常非常迅速啊。1633年以后，到这个大概郑成功成年之后，他们大概有私人的军队有20万人，大小船舰有3000艘，哦，那个海上强权之庞大是今天我们很难想象的啊。曾经有人计算过，当时郑家的财富是国家财富的一半，就是清廷的财富几乎是一半的这么庞大啊，哦。那1727年，欧洲画了一个郑芝龙的跟郑成功的图啊，那画起来他们都是蛮西方的面孔啊。那我们就来看郑成功啊，他1624年出生啊，那个时候明朝是天启四年啊。那中国历史上有过几个非常非常黑暗的时代啊，天启年间是之一啊。那天启年非常有名的一个太监叫什么名字？啊，魏忠贤。好，那魏忠贤就是掌权。那天启皇帝，明熹宗几乎是他的玩物啊。那他明熹宗在位没几年就死了，然后他的弟弟崇祯即位啊，那所以天启年大概是中国历史上最黑暗的时候啊。那这幼年的郑成功是跟他妈妈一起住在平户啊，日本的九州，然后7岁的时候就被接回福建，而且改了个名字叫申啊，郑申，并接受儒家教育，而且他曾拜在非常有名的钱益谦的门下啊。钱益谦比较有名的事迹是跟柳如是的这个罗曼史啊。那1644年3月19号呢，明思宗吊死在眉山啊，未满20岁的郑成功跟父亲富可敌国，大军在握，所以就变成南明的残余的这些势力的争取对象啊，因为明朝的军队已经都被击溃了啊，从他们一再的跟满清的战争，尤其是在东北的一些战争以后啊，几乎都被灭亡啊。我们在扬州十日，史可法也大败啊，所以呢，这时候这个郑家军就变成争取的对象啊。那21岁的郑成功就得到他的老师钱益谦的介绍，就见到了南明之一的唐王啊，叫朱雨鉴。那朱雨鉴就赐姓国姓啊，并给他改名成功啊。所以因为这个国姓的关系，西方世界就用 Koxinga 国姓爷啊来称他。那我们现在花一点点时间来看看明朝覆亡后的这个残局啊，历史学家把它叫南明。啊，那因为清兵是异族，啊，所以很多的流亡政权呢就因应而生啊，就不愿意受异族的统治。
那最早的一个是在南京啊，因为明朝本来就建都在南京啊，所以在南京又成立一个朝廷啊，是非常理直气壮的意思啊。那这个是福王叫朱由崧，他的年号就弘光啊。那一年以后，经过惨烈的扬州十日，史可法殉国，弘光帝呢是被押到北京处死啊。所以这个弘光年呢就只有一年。然后建成功他不是受到朱雨建的加持嘛，那他们就支持啊，郑芝龙就支持朱雨建在福州称帝啊。那我们就这时候就已经发现南明的都城呢已经从南京就是已经往南了啊，就到了福州，那改元叫龙武啊。那1646年呢，清军就打进福建，郑芝龙投降啊，唐王朱雨建呢就在汀州啊被俘，汀州也是在福州又南一点啊，绝食而亡啊。那唐王被灭以后呢，郑成功还是找了一个在广东嘉庆称帝的贵王永历帝朱由榔啊作为他的主子，所以在郑家军所用的年号都是永历啊，甚至永历15年朱由榔被吴三桂设计在缅甸勒死以后啊，郑家军继续用永历年号啊，一直用到永历30几年啊，南明王那个亡父为止啊。那郑成功是虽然他父亲降清啊，他继续反清复明。那我这里我自己做了一个小小的图表啊，我们可以更清楚的了解南明的这个过程啊。弘光年呢是11个月啊，那这个朱由崧是万历帝的孙子啊，然后龙武年呢是1年3个月啊，那朱雨建是朱元璋的9世孙啊，这时我们就可以发现已经隔得很远很远了啊。九世孙就是又不知道到哪里去找来的一个啊。然后到永历帝朱由榔啊，他是一共做了15年6个月啊，比较长久一点。那他是万历的孙子啊，他可能跟朱由崧是兄弟啊，堂兄弟啊。那在这里还有一个监国鲁王朱怡海啊，他是朱元璋14孙啊，那他在监国8年啊。那另外一个监国是宁郡王朱树桂啊，朱树桂我们比较知道啊，因为朱树桂的王府现在变成台南的大天后宫啊。那他的5个妻妾殉国，也有5妃庙这样的一个古迹在台南啊。那他也是朱元璋的9世孙。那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皇族血缘啊，跟万历的关系的话，他就是比较近的皇族啊，跟朱要算到朱元璋的几世孙的，那基本上都是这些政权去寻觅来的一个主人啊。那我们也可以看到他建都的地方啊，是从南京、福州、肇庆啊，到台州、舟山啊，绍兴、台州，最后东都啊，东都是郑成功对台南的命名啊，叫东都啊。那这个就是南明的一个历史啊。到1683年，郑克爽投降啊。那鲁王是那个这里鲁王是跳海殉国啊，宁靖王也是自杀殉国啊。那永历帝被诛杀啊。那隆武帝是被绝食而死，那弘光帝是被到北京处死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南明的这个悲剧啊，从1644到1683啊的这一段的悲剧。那我们也来看看下面这张图，就是这些皇帝他们活了多久啊。第一个39岁，第二个44岁，第三个39，第四个44啊，那朱树桂活了66岁啊，那这是在这个历史里头参考一下啊。那这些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南明初期群王并起啊，
那朱怡海特别提一下呢，他是由张煌言支持的啊。那最后，永历五年啊，1651年，清兵就攻破他所在的舟山啊，舟山就是刚刚的台州啊。那为了保全鲁王呢，张煌言就去投靠郑成功，啊，那因为他的军力太少了，他就去投靠郑成功，所以他的部队就被郑成功收编啊。那这时候大家想想看啊，郑成功在厦门啊，那鲁王在舟山啊，这是非常的近。那郑成功应该奉鲁王为正朔，对不对？那他怎么会去永历帝呢？永历帝在肇庆啊，很远很远呢，啊，那大家就知道啊，郑成功也是很聪明啊，他把这个王呢奉远一点的，在肇庆，天高皇帝远是管不到他的啊。那他把鲁王呢就安置在金门啊，我们知道金门就在厦门对面嘛，就离他比较近啊。那他就说，我的年号是永历，不是你鲁王啊。那永历帝当然也很高兴，就给了他全然的大权，而且呢就把这个厦门命名为思明州啊，想念明朝的一块地方。那到现在厦门本岛最繁荣的地区，它的行政区叫什么？思明区啊，这个地名是从当时沿用到现在。那郑成功完全控制了海权啊，而且他又深入内陆，广设商号，累积资金，发展情报组织，叫做鸿门啊，到今天都还没有消散，而且募兵进口盔甲、铁炮、刀剑的武器啊，他其实身世啊是非常非常的庞大啊，而且他是一个商业的奇才啊。过去我们比较不了解啊，就说只想到他爱国反清复明的大业，就没有看到他背后他为什么能够有这个能力啊，他能够击败到今天为止啊，世界上都没有一个公司这么庞大这么有钱的荷兰东印度公司啊。那所以他背后有一个也是非常非常大的商业组织啊。那我觉得他很天才，他在杭州呢就设了一个陆武商啊，这个陆武商就专门做陆地上的生意啊，他把它设为金木水火土啊，他买生丝瓷器啊，各茶叶各种商品啊，还有收集情报啊。那个以前这个叶彦都老师已经讲过啊，明朝可以修万里长城啊，就是他们非常非常的有钱，明朝是非常有钱的。那他那个钱哪里来呢？他就是卖瓷器、茶叶丝，卖到欧洲啊。所以这个刚刚入关的满清呢，是没有办法接受这个庞大的商业，所以这个商业是在郑成功的手里，啊，他收集这些商品，然后到了厦门以后呢，他就设仁义礼智信武海武商，啊，那就从厦门把这个运销到海外。他最厉害的一点呢，就这十个商号是独立作业，互不隶属，互不相通。啊，譬如说我们在座所有的人每人设一个商号，我们互相都不知道，啊，互相也没有交通，也没有你卖给我我卖给你，都没有，都是直接对上。啊，然后呢他就设了两个库，一个叫裕民库，裕国库，一个叫利民库，来统筹运作。他用极低的利息贷给想参加的人，啊，那老百姓可以贷了款就参加他的生意，所以他的势力呢是急速的庞大的扩张啊，而且清军完全没有办法掌握，因为互不相属就没有办法掌握啊，不像我们现在十连制一下就勾稽到了啊。那他这个组织呢，因为他的一个叛将叫黄悟啊，背叛了，所以就把这个组织所有的机密都提供给清廷啊。那1656年，郑成功部将黄悟降清，原先的商业网络呢就被清廷得知而各个击破，严重的影响他的财政啊。那1658年呢，他率了水陆军17万啊，跟张炎黄
张煌言一起会师北伐，不幸碰到台风啊，重创，退回厦门啊。第二年他再次北伐，顺利进入长江，势如破竹啊，攻破镇江、瓜州，包围江宁啊。那这个时候在北方的清廷里头是觉得是天崩地拆啊，年轻的顺治皇帝甚至要亲征啊，说我要御驾亲征啊，被阻挡啊。那但是郑成功中了清军的缓兵计，遭到突袭，重要的大将都在这一个江宁之役死掉啊。那清朝称这次为江宁大捷啊，那大败啊，郑成功是则是大败啊。那郑成功体认到厦门、金门、弹丸之地要对抗清廷不是长久之计，他就往海那边看啊，就看到了台湾。当时台湾也非常富庶啊，是东印度公司经营的非常这个风生水起的啊。那黄吴呢，这个强将呢，就向清廷建议了一个毒计啊，因为我们知道不是自己人是不知道怎么打自己人的，啊，一定要《红楼梦》里头也说一定要。这样大的家族一定要从里头打起来的，不可能从外面打的。我们现在看看我们现在的政局，再想想就知道里面打最恶毒。那这个清朝呢就采取了黄吴的毒计，他从山东到广东四省的沿海，山东到广东大家想经过江苏、浙江、福建、广东，30华里内居民全部内迁，就是这一条海的30华里内是没有人住的，没有人住你就过不出不了海啊。然后呢，烧毁所有船只啊，然后寸板不许下海，就连门板都不能做可以拆下来的。到时候到这种地步，因为你拆了门板就可以当船划，当然要划一个门板到台湾还是很困难的了啊。那每一个西河呢，都树立了这个桩栅啊，就是河口都拦起来，你船都出不去，货物不许越界啊。那加速追究受郑成功贿赂的商贾，断绝他在京，就是不让他们跟这个郑芝龙互通消息，然后去挖郑成功的祖坟。然后把那个投降的郑军呢，就给他弄到各省去垦荒，譬如说云南啦，这个新疆啦，甘肃啦，就把他的这个在大陆的势力啊，就彻底的截断了。那黄吴投降以后呢，就封海成功啊，就给他居住在漳州。1674年呢，耿精忠反清啊，因为耿精忠的势力啊，这是三藩之乱，清朝的三藩之乱啊，耿精忠势力也一直到了这个福建，那黄吴呢，当然就再降耿精啊，那耿精忠就封他做平和公，那他死后，他的儿子啊，黄方度袭爵，那1675年的时候，郑经呢。是攻占了厦门，而且统领了厦门，而且设了在厦门设了13州啊。那黄方度跟耿精忠不和嘛，他就想转投降郑经，啊，那投降郑经以后呢，这个黄方度也跟他的爸差不多，又暗通满清，被郑经知道啊，所以那个郑经的军队。跑到漳州的时候呢，黄方度就在泉州跳开元寺的井自杀，他知道他没有活路了。那黄吴之前郑成功的军队只有殉职、捐躯、战死不屈，黄吴之后呢，透过他牵线利诱分化，那所以郑成功的军纪、郑军的军纪就没有那么好了。那郑军就把他开棺掳尸，南逃。明郑，但是郑经虽然把黄吴的尸体都鞭尸以后，但是明郑三代还是灭亡了啊，这个只是当时的一些悲剧。
那这里头一个小插曲就是张煌岩啊。那张煌岩有一点小小的名声呢，就是他写过一首诗啊，讽刺孝庄皇太后下嫁多尔衮啊。他就是说在这个慈宁宫里面呢、这个春光漫漫啊，然后要喝交杯酒啊，这怎么会有太后昏啊，就是写了这样一首诗啊，来讽刺这个而有一点名气啊，但是他其实是反清复明的一个非常坚守的一个军队的领导人啊。那郑成功要到台湾来的时候呢，张煌岩就劝他啊，他说你去了台湾以后啊，我们不能再保住金门厦门，本来他们在金厦是有非常庞大的势力啊，然后他说复兴大业跟人心呢、都将涣散啊，也就是说你到了台湾你也不能全部的人都去嘛，那你原来固守的这个金厦就会不保啊，然后你到了那边的人啊，可能因为他们也知道宋朝也有这个势力嘛，只把杭州当汴州啊，你在那边过了很好的日子，你就没有这个反清复明的心啊。那1663年鲁王死后呢，就张煌岩他还是不到台湾，他就在象山附近的小岛退隐，后来清朝把他抓了，他不投降，在杭州被杀啊。那我们来看看到了台湾以后的明郑啊，跟郑成功怎么到台湾啊？那当时的在台湾的荷兰人呢，也密切注意到了国姓爷的动向啊。那行政长官叫奎一啊。他有写过一本书回忆这个这一次的战役啊，他在1660年3月10号呢就向巴达维亚请求援军啊。那巴达维亚其实不大注意到他的请求啊，就在7月16号派了12艘船跟1453个兵啊来。那就跟他说你一直怕这个国姓爷来打台湾，如果他没来的话呢，我们的船队的费用啊必须要去打劫澳门啊，来赚一点经费，就他们其实东印度公司也是海盗了啊。那9月20号这个舰队就到了，那可是呢这个领导人呢一心只想到澳门去打劫啊，可以赚很多的钱，就跟奎一一直吵架，就说不会了，我都去问过郑成功，他不会来的。好，那当时大员的评议会在10月22号呢，就决定说啊，我们派一个使者啊到厦门去问一下国姓爷啊，他要不要来打？那国姓爷呢就跟他说不会的，我们不会打的，还送了他两个大的花瓶。啊，他就抱着花瓶回来跟说不会打的，我们要回去了啊。那百般的坚持以后呢，他就决定啊，就把所有的军官啊还有2艘大船回巴达维亚啊，那路上当然要打劫澳门啊，然后只留一点点没有军官的一些士兵啊留在热兰遮城。那当时在热兰遮城所有的荷兰人的兵力大概是1500人。好，那这个时候在台湾呢有10万左右的汉人啊，不时传出国姓爷要来了。那这时候富商们呢就收拾细软回泉州去了，因为他们本来甚至到清朝初年啊，在台湾的汉人就是有身有家的死了以后是要葬回福建的啊，不会葬在台湾的啊，一直到道光以后才是回葬。那当时的家谱是留在福建的，
你家里生了孩子是要往福建报，然后才把这个小孩写上去。甚至有的大家户，大房太太是住在福建的，小妾跟他在台湾经商赚钱，是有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呢，在这些富商回泉州去避难是很简单的事情，那吊诡的是呢，这时候就发现，整个热兰遮城里面的商船也少了，商业活动也减缓了，所以荷兰人就软禁一些重要的华商，就看管，就怕他们溜回去。那这时候呢，郑成功终于出手了，他就写了一封信给荷兰人，在热兰遮城的荷兰人，那这个叫做亲命招讨大将军国姓爷通告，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就发现，非常好玩，他就表示说，你只要听我的命令，我就一定，我可以用我的容客船把你们送回到巴达维亚，你不要跟我对抗，你对抗就非死不可，然后你们人少，这根本不是我的对手，演变到那个情况，那就是你们的错，不要怪我，那我们都可以平安无事，大家都要相信我。他说我跟我父亲过去呢，只要有人船坏了我们就给他修，有人迷航了我们就给他送回去，就有这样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份通告，然后呢，当时其实是有一个通译，荷兰人的一个翻译叫何斌，他因为兼办了一些郑成功的业务被荷兰人发现，革职查办，他就逃回厦门，那他就一直游说郑成功到台湾来，他说这里，十年生聚，十年教养，国可富，兵可强，进攻退守是足以跟这个中国抗衡也，他献上海图，而且告诉他一个秘密，就是热兰遮城没有大炮面对淤潜已久的鹿耳门，因为那里荷兰人知道他过不去嘛，所以大炮都对着海域，那他说我知道满潮的时候有一条水道，可以到周子尾，你就进攻普罗民遮城，他献上那个海图，那当然荷兰人的海图是非常的精确，我们可以看到，把这张图跟现在的卫星图来比，几乎那个海岸轮廓形状都一样，那大家想1661年的时候，这个是何等的技术，才能测绘出这样的一个海图来，那当时的Zealandia 热兰遮城是设在这个地方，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下面有一个沙洲，中间有一个小水道，就是鹿耳门，那经过鹿耳门可以，你只要过了鹿耳门就可以进到台江内海，从台江内海就可以去攻这个普罗民遮城，那热兰遮城的大炮都是向着海，你如果从这边溜过去，他就打不到，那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郑成功的路线是这样的，那当然热兰遮城的炮都没有办法打到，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热兰遮城就是安平区的地方，然后普罗民遮城就是赤坎楼，就是那个红的点的第二个红的点的地方。那郑成功的路线其实在台江内海呢，现在都变成台南市的安南区、安平区了，这些海都不见了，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欧洲的人对于这个国姓爷合战的一些地图，就是他这个进攻，我们知道国姓爷的船比较小，荷兰人的船比较大，
但是国姓爷的船来台湾，攻打台湾就是400艘，是一个庞大的舰队啊。所以呢，到拿下台湾以后呢，这张图应该是已经在清朝领台的时候画的图，因为我们可以已经可以看到这个婆罗门遮城还在啊，赤坎楼还在，但是周围筑了清代的城墙啊。那张图的，然后这些人也是清朝的装束嘛啊。然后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婆罗门遮城还留着荷兰城的形貌啊，一直到流民船本来要把它炸掉，后来在上面盖了一个中国式的建筑。那这是当时存在的热兰遮城啊。那这个婆罗门遮城到后来清代的一些画图啊，还画出了荷兰城堡的样子。那在赤坎楼里面呢，它是有一些展览啊，是把这个婆罗门遮城再复原啊。那他说这个是荷兰人的一个行政机构啊，婆罗门遮的意思是永恒之城啊。那它的结构有主堡啊、东北灵堡啊、西南灵堡，有这样啊。那目前留下了整个主堡的基座啊，跟后面东北灵堡的一个残基啊。那一般人去赤坎楼，我不知道各位去过没有啊，有没有注意到这个荷兰人的冷堡？有没有注意到？没有，很少人去看，对不对？就在后面啊。那在早期的一些版画里头呢，赤坎戏照啊，也是它的一个很重要的台南八景啊。那郑成功攻下他以后呢，他自己也做行政中心。那郑成功走下台以后呢，清朝来呢，他就建城啊，把台南建为府城。那一直到咸丰年间啊，这个婆罗门遮城的残基都是荷兰人的样子。那清军就把它当军火库啊，里头就存一些军火了啊。那光绪年间呢，大家列强都说他们有台湾的主权啊，包括日本人还拖出了一个在荷兰时期啊，叫做滨田弥兵卫的商人啊，说滨田弥兵卫当时是跟荷兰人要了一个500支蜡烛的灯台献给这个德川家康啊，怎么样怎么样。就在那里吵啊，大家都说有权利，荷兰也说有权利，大家都有权利。那刘铭传呢就说啊，这个荷兰人的城在这边，就表示荷兰人曾经统治过。因为那时候没有 Google 百维基可以查啊，就是你有这个房子就是一个证据嘛，所以他就说我把它拆毁啊，把上面的荷兰城拆毁。在这个台上呢，光绪12年就建了文昌阁、大士殿、海神庙、澎湖书院、五子祠、五栋中国式的建筑，宣示主权。啊，那日据时候呢，部分成为医院宿舍。1921年重整，就发现荷兰人的旧城堡的一些痕迹啊，所以日据时候呢，就变成名胜了啊。那这个是他的澎湖书院啊，在那个上面可以往下看，在最侧的地方啊。那这个呢，就是你走到后面海神庙的后面，你可以看到这个冷堡的这个残基啊。啊，大致是这个样子啊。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所用的砖啊，是非常的薄小啊，扁扁小小薄薄的啊，这个都是早期荷兰的砖。清代的砖不是这个样子的啊。那最主要的呢，还是这个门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婆罗门遮城的图里面，它整个下面就只有一个门啊，就是这个门。那现在在赤坎楼还是有这个门，不过已经走不进去了。以前是从这个门进去上台阶，那现在我们在旁边又加了台阶啊。但是我们整体来看，
这个整个上面真的是没有门，这个门也不通，啊，台阶是在外面加的啊。那上面是文昌阁，这边是海神庙啊，就是后面所加的一些建筑物啊。所以呢，荷兰人的普罗民遮城的遗迹啊，就在今天台南市的赤坎楼啊，我们可以清晰的可以看到部分啊，很珍贵的。那再来看这个热兰遮城啊，就 Forcelandia 啊，它就是 sea 就是海啊 ，sea 这个字 ，land 就是陆地啊，它就是海陆交界之处的一个城堡。那荷兰人大概都建这样的一个领堡啊。那我们也可以在1642年到1652年所绘的海图地图上面呢，就可以清晰的看到。在这一段时间里面的，啊，这个地区的一个形貌啊，那在左边的呢是民居民宅啊，那在右边的呢是城堡啊，那当然现在左边的这一部分已经全部都没有了，右边呢还有一些残迹可以留下来啊，那在。清初的时候啊，这个热兰遮城还有一点点规模啊。那到1875年，在光绪元年的时候呢，它已经倾寂了。那据说有一些是被英国的炮所打中之类的，有这样的说法。那当地的居民呢，那我们知道这个砖非常珍贵啊，在当时非常珍贵。就拆这个砖去盖房子，啊，但有很多拆不动啊，因为这个都是用那个糯米灰浆这个粘起来啊，也非常的这个结实啊。那郑成功攻下普罗民遮城以后呢，巴达维亚的援军才来啊，那是远远的来还是从澳门转来就不知道了啊。那荷兰船是郑军船舰的3倍大啊，然后热兰遮城也。易守难攻啊，所以到第2年的2月才攻下热兰遮城，啊，那因为郑家是晋江安南乡的人，那在安南乡有一条桥叫做安平桥，这条桥是南宋所建的跨海大桥，是当时全中国最长的一条桥，啊，那安平桥我没有去过，但我们在下一讲呢。可以看到跟它齐名的洛阳桥，哦，都是南宋盖的跨海大桥。那所以呢，郑成功就怀念他家的安平桥，就把他攻下的热兰遮城改名安平，哦，就是我们今天台南的安平区。那1683年清军入台后呢，政治中心就移到府城内，哦，城堡就改为军装局。啊，那后来年久失修，安平城就荒废了。啊，1873年，英国舰队又命中了军火库，引发爆炸。啊，所以这个热兰遮城就几成废墟。啊，那到了1874年，沈葆桢呢，就用他的砖墙运到二坤森去建一个炮台，提了"一载京城"4个字在那个炮台门口。啊，那就是。化身作为这个著名的一载京城，啊，那我们可以看到热兰遮城除了建炮台外呢，居民也把这个砖都用了，就只剩下一点点城墙哦。那日本人就在上面1930年建了一个海关房舍啊，其实是个军官俱乐部啊。那到后来呢，所有的图。都说这个军官俱乐部是安平古堡啊，就是对这个，然后这个城墙啊，可能台阶都是日本人建的啊。那真正的热兰遮城的遗址，我们可以从这个日本人的早期的明信片上啊，可以看到啊，其实是都很残破了啊。那到今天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遗存啊，那我们可以看到那个门跟这个赤坎楼的也还蛮像的啊。那在这里呢，
就提到沈葆桢另外用他的砖建了一个义载京城啊。那我想义载京城今天也是一个非常好玩的一个观光区啊，那大家有机会一定要去看看啊，我觉得那边是非常不错。那我们来看看剩下的啊，看一下这些人到底遗留了什么。那首先呢就是何冰啊，何冰当然后来非常的风光，那最后他的房子呢在道光年间呢就有一个富商吴尚新买下他的旧址，就改建一个地方叫吴园。那吴园现在只剩下一点点啊，那还是有残存啊，那上面是日本时候的吴园，那下面是最近的啊，上看一下啊，这个就是吴园的现况啊，就是河滨的旧的庭园。那我们也说过郑成功到底长什么样啊，这里有很多种图啊，到底哪张最像啊，到底哪一张最像不晓得啊。那我们这个民族英雄穿军装的模样啊，跟这个有胖有瘦也有西洋脸孔啊，所以我们还是采取这个标准版吧啊。那这里头也蛮有意思的一个呢，就是日本人啊，他们有一个净琉璃啊，就是偶戏。那偶戏呢是半人大的木偶，由黑衣人操纵啊，然后另外旁边呢有大夫唱这个唱词啊，那这是非物质文化，叫做净琉璃文乐啊。那在这里面呢有一个最叫座的戏啊，是敬松门左卫门的作品，他是最有名日本的文乐净琉璃第一号的人物啊，由竹内义大夫唱的国姓爷合战。那这个作品完成于1715年啊，那里头内容荒诞不堪啊，郑成功用日本名字叫做和藤内三官啊，那郑成功驱逐了李自成，我们都知道那不是真的啊，李自成是多铎多尔衮驱逐的啊，那赶走了顺治啊，占领了北京啊，那总之这个戏连满了17个月，而且演了3年下不了片啊，就是净琉璃有史以来最叫座的一个戏啊，就叫国姓爷合战。那1940年还拍成电影，还来台湾上演啊。那刚好在网络上找到在台湾上演的广告啊，国姓爷合战。好，那在日本人其实对郑成功，因为他有一半日本血统嘛，其实对他是喜欢的啊，那就在这个把这个台南的延平郡王祠啊，在这里设开山神社啊。那这个延平郡王祠，我们现在所看到延平郡王祠呢，其实是沈葆桢建的啊。那沈葆桢是福州人，所以他用了福州建筑的形式啊。那当时的延平郡王祠是台湾少数的福州式的建筑，可惜后来被改建了啊。那这边是极少数日本时候的开山神社延平郡王祠的图片啊，很珍贵的。我们可以看到福州式的建筑，那里头也还加了一个日本神社在里面啊。那这个神社的屋顶是在前面，后面有山墙啊，马背屋顶的，还是福州式的建筑啊。那开山神社里头也还留了一点点这个中式的建筑物在里面啊。那在这边呢，我们要来看看当时的人啊，到底怎么样的来看台湾。那这一幅漂亮的图呢，是利玛窦啊，在这个明代的时候画的一个世界地图啊。那利玛窦画的图是黑白的啊，
那这个图传到日本以后呢，日本把它重描了一遍啊，就画了一张彩色的图。所以日本这张彩图呢，还是非常的漂亮清楚。利玛窦原来那张图是黑白啊，没有这么漂亮。所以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写的字都是日文为多啊。那当时的中国它是写大明啊，然后在这个下面呢就有大琉球、东宁啊，就是有一连串的岛屿啊。那明代呢就叫台湾做东宁啊，那这个大琉球也是台湾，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那郑成功降清以后呢，那清代呢就在这里设台湾府啊，下面有三个县啊，这个凤山县、台湾县跟诸罗县，诸罗就是嘉义，嘉义以北都是诸罗县啊，那嘉义以南到台南就是台湾县啊，那再下面就是凤山县啊，福建省台湾府三个县，那它地图也是只有这样一条湖岛啊，因为后面也都是未知啊。那荷兰人为了加强防御呢，就加设了这个赤坎楼啊，那到咸丰年间呢，它都还一直是一个军火库啊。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早年的一些图画啊，那这个组合啊，这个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啊，这个组合把这三张图都聚在一起啊，一张历史铁城的版画，一张清代的增添的照片啊的结果，还有一张。这一讲的最后呢，我们来看看从大原到台湾啊，台湾的地名的历史的一个变化啊。那刚才我们看了一些地图啊，就是台湾变成一连串的岛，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因为当时所有的河口都很宽阔啊，那我们也没有卫星摄影，所以就误认为台湾是一个岛链啊，就是有无数的岛串起来啊，跟菲律宾一样啊，菲律宾是7107个岛，他认为台湾就是有无数个岛串起来啊。那这个岛里面呢，我们比较清楚的是澎湖啊，那在靠近台南这边呢是台窝湾啊，然后在上面其实1606年的时候没有人搞得清楚啊，所以呢当时的地图1606年的地图我们可以看出来啊，它是一连串的这个岛屿。那台湾的名称如何形成，有多少啊？这个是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给大家出的一个问题，看看你有多了解。大致来讲呢，台湾这两个字是由明朝叫大原啊，那大原是西拉雅族的台湾社啊，在成帝的东藩记中译名为大原，那后来呢，台窝湾或者台原啊，都是它的音译啊，所以它是一个原住民的西拉雅社的名称啊。那1624年荷兰人建城以后，当然它的地图是标热兰遮城，但是它也用了台窝湾啊。那在这个利玛窦的图上呢，它有的地方是小琉球、大琉球，然后下面还有东宁，啊，那荷兰人呢就用 Taiwan， 就是台窝湾啊，跟热兰遮啊，我们可以看到下面细细的这个河纹的地方，它还是有台窝湾的字啊。那西拉雅呢是平埔族啊，它分布在嘉南平原到屏东，它有四大社啊，我们在下一讲这个玉永河的里面就可以看到这四个社的一些风貌。它里头有新港社啊，那我们现在还有新港的地名，它是盐水溪到二人溪一带，还有木家溜湾社啊，八展溪下游到曾文溪啊，有萧龙社，曾文溪到盐水溪，麻豆社
集水区上游到曾文溪之间啊。那希拉雅社是它的文明是非常大的啊。那再来看看西班牙人啊对台湾的名称啊，他还是用他自己的名称，就是圣萨瓦多跟圣达多明戈啊。那西班牙人其实很早，1584年左右就有记录，1626年他建了圣萨瓦多城，啊，1628年就建了圣多明戈，所以他是先建圣萨瓦多，啊，那再建圣多明戈，圣多明戈才是我们今天说的红毛城啊。那其实圣多明戈所有的砖块都拆回菲律宾。啊，我们现在看到的红毛城是荷兰人重建的，而且它叫 Fort Antonio， 它不叫 Santo Domingo 啊，所以我们今天真的应该叫它 Santo Domingo 还是 Fort Antonio 是值得。它那个建筑物明明就是 Fort Antonio， 但是它这个地点最早来发展的是西班牙人，但是 Santo Domingo 片砖不存。所以我个人是比较支持叫做Antonio 啊。那所以呢，我台湾有多少名字大家清楚了没有？可以答出来了吗？大圆、东番、小琉球、大琉球、台湾、台圆啊，这些都是跟现在台湾的名词啊，有台湾这两个字有直接的关联的一些古老的名称啊。那哪国人命名 Formosa？ 葡萄牙人啊，但是葡萄牙人并没有统治这一块地方。那哪几个外来政权统治过台湾啊？我们不要说外来政权，哪几个政权统治过台湾啊？从荷兰人、西班牙人、明政、清廷、日军，啊，到现在的中华民国，啊，所以呢，台湾确实是一个文化的历程非常复杂的一个地方，啊，那这个地方呢，我们慢慢的更了解的时候，更发现它丰富的文化的过往啊，带给它今天的这个风貌啊。好，我想我们今天这一讲国姓沿河站就讲到这里。好，那。